真没想到你们还能在这个时间点刷到我，我都以为我快凉了呢。老规矩，刷到了你们就滋滋吱个声，或者在下边留下你来过的痕迹，让我知道我多少还有点流量，不至于彻底凉透。好了，废话环节到此结束，让我们一起拿着电量不足60%的手机，顺势将右脚搭在左脚上，直接进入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一日不见如隔三秋，7日不见那就是1周。没错，还是我们熟悉的扛冻老北迪维德，从来不为房车和婆娘发愁，只要有时间就会背着露营装备，来到深山的丛林里雪地露营，顺带提升自己的野外生存能力。男人大摇大摆地穿梭在厚厚的积雪上，不断地探索着，只为寻找一处能够雪地露营的安全之地。终于在他不懈的努力下，一棵被积雪压垮的大树出现在眼前。大树与山坡的夹角，刚好能够用来搭建一个庇护所。努力的人就连运气都很好，这样既安全又省事的露营地就被他老小子遇到，完全得益于倾倒的树干位置较好，只需用绳索将防雨布固定在其上方，没花费多少力气就搭好了一个四处漏风的庇护所。在冰天雪地之中野外生存，想要不被冻凉，就得想办法生火。韦德在枯朽的树桩上劈砍了一些木屑，这些干枯的木屑用来生火，很轻易的就会被点燃。在庇护所的入口处，韦德冒着大雪点燃了一堆旺火，但由于雪花不断的飘落，潮湿的环境旺火看似也不是很旺，但完全难不倒常年混迹荒野的男人。把劈砍好的木棍摆放在火堆周围，利用火的温度慢慢的将其烤干。与此同时，韦德还把防雨布下沿的边边角角用绳索固定在了地面上，让庇护所看起来更像个庇护所。虽然搭建的有些草率，但总的来说也能够为他遮风挡雪。由于柴火的湿度很高，旺火始终没有燃烧得很旺，韦德只好不断的扩大着火堆的范围，在烈火不断的炙烤下，终究会旺火冲天。男人在火堆上烧了一壶开水，等待水开的间隙，在庇护所的地面上铺好防潮垫。此时的火堆已经燃烧得足够充分，庇护所周围的温度也有了大大的提升。韦德在附近又收集了一些木棍，搬运回至露营地，用斧头将其劈砍开来，提前放在火堆旁烤干。忙碌了一天的男人开始准备晚餐，用小刀将细树枝一端削尖，从背包里拿出提前备好的三文鱼，撒上调料腌制它个25-10分钟。把腌制好的鱼肉串在细树枝上，插在地面上，准备一起放在火堆旁烧烤。柴火在充分的燃烧后早已炭化，放在旁边的鱼肉被烤得滋滋作响，焦香的味道香气扑鼻。被烤的外焦里嫩的鱼肉看着也是食欲满满。韦德坐在庇护所内，手拿美味的烤鱼肉，大口大口的往嘴里炫，看得我也是流下了嘴馋的口水。深山的丛林里，夜晚来的总是悄无声息。吃着美味的男人躺在屋内烤火取暖。随着天色慢慢的暗了下来，为了确保火堆能够燃烧一夜，韦德再次收集来一些树枝，放在火堆上备用。茫茫白雪中，庇护所在灯光的照耀下，显得既孤独又温馨。也许这就是热爱雪地露营的意义所在。在寂静的山林里，烦恼全部抛到脑后，静静的享受这片刻惬意的美好。没有繁华都市的喧嚣，心灵也得到了一丝升华。饱餐后的男人躺在温暖的庇护所内，仰望深邃的星空，温暖的火光照向他的脸庞，不知不觉中就安详地睡了过去。